清晨的武术训练在令人振奋的杂舞叫喊声中开始。江门市蓬江区这间武术馆，年轻的成员已经列好队，一朝一夕之间尽显英姿。凌晨至少玩电视嗰度系睇嗰啲嘅，之前咧咪有一部嘢电影咧咪叫做叶问啊嘛，睇过嚟好有兴趣，咁就想学。马步冲拳、红拳、蔡李佛，我觉得这样子就可以强身健体。武术馆馆长话，同一时期报名人数最多接近80人，年龄最小的有4岁，年龄最高的超过60岁。浓厚的武术氛围孕育了尚武的五邑人民，蔡李佛拳、咏春拳、佛家拳、周家拳等多个拳种在江门都好受欢迎，传承延续。近年来，随着对江门本土文化的强烈认同，江门市多个武术研究项目和团体涌现，开展200多次各类武术赛事和交流等活动。这些年我们在群众体育、学校体育以及理论研究方面做了一些工作，侨乡武术建了三个平台，分别是武义大学广东侨乡武术文化研究中心的科研平台、侨乡武术数字博物馆传播平台，还有江门市武术协会实践平台。现在江门市有76所江门市侨乡武术特色学校，覆盖了江门市的3区4市。